鸡肉绕牛皮卷，外面是烘干的鸡肉，里面是打碎粘合的牛皮，嘎嘎好吃，又能磨牙。现在升级成这种卷状，更好吃，更耐咬，更耐磨。看狗狗抢着吃，清洁口腔，解决口臭，大小狗都可以吃，手工制作，放心吃哦。鞠躬，棒棒，来，一人一根，尽情享用。点击视频左下角链接，给毛孩子安排起来吧。